来，请看第18题。那他说现在 kx 平方加 7x 加1等于0，有2个相异实根。那有关这个1元2次方程式，你会发现里面有一个未知数 k 在里面，我们无法知道它的方程式根是多少，对不对？但是它有个关键哦，你看他说 k 是什么 ？k 是整数。既然 k 是整数的话，这个式子一定可以来做一个因式分解的动作。来，请问大家会因式分解？你可能会说，哇，有未知数哎，我不会因式分解，没关系，我们凑凑看。1一定能够分解成1乘以1。那前面这个 k 怎么办？先忽略这个 k， 我们先看一次项，好不好？我们在做十字交乘的时候，中间这个数字是不是来自于2个相乘的东西加在一起？请问1乘以几加上1乘以几会得到7嘞？各式各样的可能，我们都试试看，有没有可能是6加1等于7？也许是。那有没有可能是5加2等于7？有可能，以及有没有可能是4加3变成7？都有，可是哪一个才对嘞？他有说啊，他说2个根相乘要在71/5到71/6之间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如果分解成第一个形式的话，当然我就直接写喽，6l 加1 l 加1相乘等于0，代表方程式的根叫做-1/6跟-1，对不对？情况1。那再来情况2，如果可以分解成5l 加1以及2l 加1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方程式的2个根就是-1/5跟-1/2，对不对？然后当然情况3，我都先把它写出来，好不好？那所以说情况3如果可以分解成4l 加1以及3l 加1的时候，那么方程式的2个根就叫做-1/4以及-1/3。到目前为止应该都可以嘛？那他有说2个根相乘要在71/5到71/6之间哦。那所以说2根相乘就变成负得正1/6，相乘就变成一样负得正叫做1/10，再来相乘就变成负得正12/1。请问哪个数字有满足题目的要求？题目说要在71/5到71/6之间，那我写一下71/5到71/6，怎么办？扩分吗？通分吗？数字有点恶心我做一个调整，好不好？我把上下同时除以5，我把它写成14.2/1。为什么这样做？因为比分数大小，谁说一定要通分分母？分子一样比分母一样也是可以的啊，对不对？那所有直接写喽，上下同时约掉5的时候是14.2。那接下来如果上下再一次约掉多少？约掉6，那我就直接写喽，好不好？71除以6，结果会得到11.9多，多到多少不管，反正只要介在11.9多到14.2之间的都可以满足我们的要求。1/6有没有在这之间？没有啊，6没有在14.2到11.9之间啊。再一次，10有没有在这个范围？没有。12有没有在这个范围？有了，恭喜搞定。所以选择的是第3个。那所以题目呢是 k 值喽 ，k 值就来自于4乘以3，所以叫做12，所以就可以得到答案。k 值来自于4乘以3，叫做12，答案就是12，好不好？